定还是好的盟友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年代你如此，竟为色相所。你看这是什么？什么？你的信仰。要是有下次，我还是会打败你。我作为你的盟友，早就生死与共。我说天这么冷，你衣服又在我这儿，要不你来了。到现在他们怎么消失的我们都不知道。你有什么策略？他好像配合我主你子，我许你是。哎，站住啊！我败你可以。为何我挚爱的亲人会如此狠心？无辜之人在此受尽苦难，有罪之人却在他处逍遥自在。说不定日后我们殊途同归。一个浅薄又可怜的男人，怎么能成为牵绊呢？我孤身一人活了过来，如今我也只想倚仗我自己，从这一贪污名利踏出去。我会好好活着，亲眼看看那些人落得什么下场。谢少宗主，乖。我想做的话是我的。没有人皇上母，更没有正当之光谢君臣。这次是花的人生，那就是我起用心事。滚蛋啊！
很了解我吗？你爱我吗？我爱你。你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吗？跟警察结婚，你不怕吗？我现在该叫你什么？一成，老公，杜宪。我从来都没有变过。没变过，我没变过。在他们眼里，我本来不就是这样的吗？如今的我，无法再舍弃任何一个机会。孤独的生命，还给我！蝼蚁只配人人宰割。这扬州，我待定。那就是万劫不复了。我早已万劫不复，这就是这个世道的规则。商场从来都是成王败寇，在我心里永远是那个疾风骤雨达不到的段落。前方的路只能自己去寻找。商道万千，但求心如明镜，勇往直前。